干啥的呀？啊，不是，干啥呀？干啥的？先我自我介绍一下，我是楼下保安亭的保安。啊，你好。有人现在投诉你，投诉我干啥呀？说你到一半夜里边咣咣响。我还想问一句，哦，你是不是叫张开凤啊？我是张开凤。安徽亳州人呐？对。多大了？今年45。老实点说。啊，虚岁45，实岁31。性别？性别不明显吗？不太明显。这个事儿我得跟你说一下，你怎么一到半夜了哐哐的干嘛呢？你影响到别人休息了，大半夜的，人都已经投诉上来了。是你投诉的我啊？不然呢？那你不认识他吗？天天你们都，隔壁住的呀，咣咣的晚上一到晚上。就我隔壁啊。你动静能不能小点？你知道吵得我晚上根本就睡不了觉。不是你可以过来敲门跟我说啊，你没必要麻烦他大哥呀。我跟你说过几次了，那你每天晚上都这样？不要老给我套近乎，谁是你大哥呀？啊、我就问你一声，是你现在晚上一到晚上咣咣的，是怎么回事？啊，是这样子的啊，因为我家里那个冰箱坏了，我上班没有时间，我下班的时候我就在那里修冰箱来着。别咣咣的跟你天天修冰箱，你天天修啊？那一天修不好，那不得天天修吗？怎么了呀？这是？你给我说说。那你过来看，我家这个冰箱呀，它太多冰块了，那我不得给它能用榔头给它敲下来吗？你看这些是昨天晚上我敲的，那。还真的是，他家这冰箱结冰结块。你这样吧，你自己天天这么敲也不行啊，他敲完了，他又这冰又出来了。可是我不懂啊，我就想着敲。你这样的话不能乱敲，你这敲完说都有安全隐患的。你这样吧，我这里边跟那个家政我们都有关联的。我这边有一个就是维修师傅家电的，我推荐给你。完了你找他好了啊。啊，那太感谢了，太感谢了。行，那你推给我，我现在就给他打。好，你看一下。啊，行，那我就现在就给他打过去。那我们就先走了啊。哦，好，辛苦了啊。喂，啊，你是那个张师傅吗？啊，现在有空吗？啊，要有10分钟之后是吧？行，那你就来一下这个幸福小区 B 栋杠02-401，啊，来帮我家看一下我这个冰箱。好，行，我在家等你。Later。哎，你好，请问你这边是张开凤女士家吗？啊，对，是这里。哦，你是那个张师傅是吧？哎，是的。行，那你进来。哦，你这边家里面是有什么问题需要我给你解决？是我这个冰箱啊，它老是会结冰结块。冰箱结冰结块啊？对，你赶紧帮我检查一下。你这个问题的话持续多久了呀？我基本来说有半年了。半年这个情况了？啊。这半年期间没找师傅过来看看吗？上次有个师傅他过来让我换什么配件来着，我舍不得换。哦。所以我就自己在家里面给他敲一下什么的，也会好几天。行，那我给你检查一下，好吧？好。我看一下啊。线路问题这边是没有问题的啊。我来检查一下里面啊。哎呦，很难打开。哎呦，你这个冰箱的话怎么结了这么多块呀？哎呦，你这个情况的话持续太久了。然后这个结冰结块的话呢，我刚才也听你说了，你用那个榔头和锤子经常去砸它，是不是？对。那你以后千万不要去用榔头啊、铲子去铲它了。一方面它有安全隐患，另一方面的话会影响咱这个冰箱的一个寿命时长，损害咱们它的冰箱的内膜，能明白吗？哎呦，那我以前还天天凿。以后别凿了。并且你发现最近这半年它的电费耗电量是不是很高？对哦，我这2个月那个费蹭往上涨了。哎呀，确实有这样情况。我初步判断你这个的话呢，应该是那个温控器坏了。啊。那个温控器坏了，它会导致压缩机啊高负荷的去运转，引发蒸发机啊不断的制冷制冰，所以说你这个结冰结块非常的严重。哟，那怎么办呀？哦，刚才我也听到了，你刚才说以前请个维修师傅过来的话呢，一个电费或者是更换一个主板啥的，一整套下来没有个大几百块钱，咱是花不来下不来的。对呀，所以我就没舍得换嘛。是这样子的哈。那个刚才上门的那个保安亭的那个队长跟我的话呢是比较熟悉，他推荐过来的，咱们都是老熟人了，我也就不套路你了，因为各个公司多少都会有一点套路的。啊，那行，真是好人。对，要是干这个的，是不是？行，我给你推荐一下咱们内部人员在用那个秘密小武器。在的。花小钱就能办大事。行，那我看一下。行。
那屏幕前的叔叔阿姨们，如果说你家的冰箱也有这种结冰结块的这种现象，它呢，而且很耗电，并且会影响咱们冰箱的一个使用寿命，那千万不要去线下请一个电工师傅过来了，它不仅费时费力费钱，而且还解决不了根本问题。我呢，作为一名从事家电维修10多年的一个老师傅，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咱们内部人员用的一个秘密小武器。那我这个视频一旦发出去，肯定会损害很多商家的利益和蛋糕，随时随地都有可能会被下架。那我希望正在看视频的家人们，你可以给我点个小爱心，竖个大拇指，转发出去，让更多的人来受益。那我废话就不多说了，直接来给大家上干货。你们只要花1分钟时间去线下商超里买一个咱们内部人员在用的这个秘密小武器，它叫做冰箱温控器。使用方法也是很简单的一看就会，即插即用。那我叫你直接来实操。哦，好的。首先咱们把家里的冰箱电源，把它这个电源插座拿出来，插到我们这个温控器上面，温控器的另一头插上我们这个插座上，你看一下指示灯是已经亮了，对不对？对。然后我们把这个电源线给它打开，绿灯亮了，它有7个模式你看春夏秋冬、速冻、节能和保鲜。这个的话呢，咱们是哪一个季节，咱们把这个箭头就指到哪个季节来。那如果说咱们想要到那个节能的这个模式，它也是可以的。咱们用上咱这个的呢，冰箱温控器，它既环保，而且这个每个月的这个费用上呢也会减少很多。你这也太方便了嘛，这台操作这么简单。对，即插即用的那如果说屏幕前的叔叔阿姨们，如果你家的冰箱也有结冰结块的这种现象你刚好也需要我手里这个温控器，不知道在去哪里买的，你可以点我头像进我主页橱窗带一个回去试试吧。